位于台北市花博公园新生园区，拥有台湾最大的在地栽植玫瑰花园，孕育出超过800种、5000株以上世界各地品种的玫瑰，一年四季各有不同品种、颜色、花型的玫瑰轮流绽放，民众更能一饱眼福，欣赏玫瑰盛开、争奇斗艳的缤纷色彩。美不胜收的视觉飨宴与迷人的花香，三不五时抬头还可以看到呼啸而过飞机的身影。台北市公灯处扩建园区，规划出五彩玫瑰园、育种家花园及园艺植物布展区三大区块，加上品种区、花海区及秘密花园，让玫瑰园的植与量更具深度与广度，也成为花迷朋友们最佳的打卡圣地。每年大约在三月和十一月是玫瑰盛开的高峰，赏花的朋友们想要沉浸花盛满园、香气四溢的台北玫瑰园，来一场浪漫邂逅的美好幸福吧。台北市文山社区大学公民新闻社公民记者明华，中山区报道。